前烧球，然后造成夹杀了。好，在夹杀的过程当中，好，逼回去就可以了，逼回去就出局一个 safe。 对，要啊，搞什么啦，后面还有再回一垒，先追往他的垒，逼回去就好了啦。哎呦，两位在同一个垒位就出局了嘛，两个都出杀哈，对对，两个都出杀就哦。真的是这种过程当中，两个人在同一个垒位，垒位是属于前卫跑者的情况，这是规则上的啊，需要把它弄得那么复杂吗？嗯。对，这个时候，嗯，哦，在垒间的时候是后卫这个跑者啊、哦，先离开了哦，对，所以开始追后面这个跑者，然后又把球传向一垒，嗯，然后三垒又 safe， 然后再造成一二垒之间夹杀，嗯，击球跑垒员。最后离开的程比较好的做法是，因为三垒这个位置没有离开的很远哦，嗯，先追回去二垒的那边，就是最后他触杀成功的那个方式。